大家好，我是乡野吉祥，咱们又上山来看看牛来啊。有一个小牛犊，好几天了没看着，好几趟了没看着，今天看着了，找到了。哎，这个牛都在这树林里边自由的吃草的。看这大胖牛，远处还有牛叫呢。还有不少牛呢，没过来呢。牛有的淌眼泪，不知道咋回事。小石虎啊，你看着我在这儿了是吧？又奔我来了，又找我来了，嘿嘿，小样的，就想跟我玩是吧？可愿跟我玩了是吧？哎，谢谢师傅啊，嘿嘿，好。哎呀，这不是吃的。哎，来吧，小样儿呗，小样儿呗。哎呀，你别拱我呀，你拱我干啥呀？你干啥呀？你赖大样儿出去了。哎，揍你了，不能拱，揍了，拱揍了。哎呀，我揍你了。你别拱我去，过来好好玩了，好好玩了。哎，这样式的，哎，好好玩。你看镜头是谁？小样儿嘛，走啊，跟他们走啊，快走，走啊，快走，一会儿撵不上了，快走，走吧，快走，走啊，你干啥呀？哎呀，揍你了，来，小师傅了，走了，快走。走喽，回去吃盐去了，走，回去吃盐去，走。这家伙长个小花脸，小十五，长个小花脸，但是挺招人稀罕。这家伙知道黏糊人，愿意跟人玩。这家伙小样的，瞅你那个花花脸的，还戴个眼镜呢，然后脑门上还扣个眼镜，装酷呢你在那。啊，师傅啊，那是装酷呢你啊。哼，这俩家伙较量上了，这俩家伙。哟。咋的？不干了？回烟草都来舔盐吃来了，都吃上盐了。好了，这牛也都看够了，没啥问题。现在就开始回家了，撤退了，让他们在这待着去吧。